这个民众党都可以每天开记者会啊，我为什么不能够在家里每天小型的记者会？没在上演你追我跑，柯文哲夫人陈佩琪突然现身大方受访，还喊要天天来场扫行记者会。不要没有下雨的时候，欢迎每天都来。刚开始啊，因为他们的事情很多的时候，他们总觉得说啊，就是怕我受伤害这样子。我说看起来那前几天那个样子真的不太像陈佩琪的。陈氏柯文哲怕他受伤，但自己的争议想自己回答。而且前民众党新竹县党部执行长林冠年又爆料，陈佩琪日前去立法院附近看1.2亿豪宅，发文算是要开咖啡店还是帮忙找中央党部。民众党假装风波还没收完就去看房，时机敏感。有网友讽刺小草绝对是最大股东，笑说是木可聚宝盆吗？他有想过要买房子的，东看看西看看，不过现在台北市的房子哦，天哪，那这个只能看看而已。儿子都30岁了，他就是想要帮他结婚，有在到处晃晃看房子是没错，但是去有地我还不知道啊，因为台北市就是那么一区啊。夫妻党替儿子操心，帮忙看房外，陈佩琪先前还自曝借儿子人头要开手草咖啡厅，但说法三度改口，越描越黑。现在任职的北市联谊21号开调查会，要他说明清楚。啊，如果他们请我什么时候的话，我什么时候就会去。今天晚上可能要写一些比较正式的一个，等一下说明书啦。第一个题目是什么？你有没有违法兼？应该还是没有违法兼差。然后我要拿到那个联谊拿到的那个检举人的检举信函之后，去到，台北市的商业处还是商业司去看看，去查这家公司的里面的股东。陈佩琪透露，2天前联谊已经请他说明，一旦被认定属实，陈佩琪最重恐面临记过处分。民新闻综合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